在就要去找一位返乡青年了。哎呦，这个又有什么专长呢？他的专长呢是种稻子，他种了一个十大好米。他叫陈大哥，我们来体验一下一些农村的生活，好不好？他们就在前面嘞。目标不好找，对对对，像这个是怎么已经白掉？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你好，哎，这不是顺哥吗？是，陈大哥，你好，你好，陈小哥吗？对对对对。哦，你好，我善哥，善哥，善哥，哦，善哥，善哥，不好意思。因为你戴着斗笠没有发现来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哦，顺哥，顺哥。什么？在除草啊，差不多已经在出穗了，不过这些草就开始会妨碍它那个啊，所以要把草除掉，啊、让稻子呢好好的长出来。没错啊，没错啊。那我们等一下就一起除草了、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旅行总有一些惊奇，难得有这个机会，对，可以来感受一下。这是 S 的给你。喝水不知道打水的艰苦了，吃米不知道讲哦，种田的人的辛苦。今天要来体验一下。哎，陈大哥，我们来了。那你要，你要教我们怎么样是辨识什么是要除草？没问题啊，没问题啊。像这种就是要割掉的。对对对对，这个完全长得不一样的，哎，就这个很好认，很好认，很好认，就是割掉。不好认的吗？有非常不好认的。还是这个我先把它割下来。哎，那不行啊，这个那是稻子，是稻穗的，割了要赔哦，割了要赔的，不能乱割的，错了要赔。来这边这边。这个，这个，哦，有没有看到？它有稻穗啊，可是它不一样啊，长得不一样，看到，长得就不一样啊。这是果实类的，很宝石的稻，那个是虚虚的，对，而且感都不一样，所以要从它的尾端开始长，哎，找摸进去，哎，摸进去，然后再拉一下，这一种的就不一样。这个要不要割？这个，这个。感觉是要割哦，因为我已经割了嘛。对对对对对，三哥刚刚是想要取笑我，这个比较简单啊。三哥也会了解吗？三哥很厉害。我其实这几年都常常顾我在花莲的地啊，那边也是割草啊、种树啊，对这些农事还算熟，而且很有兴趣啊。你觉得几分钟比较好？应该至少要个十分钟，十分钟吧，太久了，三分钟，三分钟了，好了，可以了，要杂草哦，他如果割到稻子要扣分的，大哥 OK 吗 ？OK， 你有兴趣吗 ？OK。欸、不要踩到稻子哦、欸！要小心哦、喔！踩到稻子也扣分的。嗯，喂，我顾很辛苦哦、喔，快四个月了。哦，真的，四个月哦。这边的稻子大概收成是几收啊？一年？一年大概是两收。所以这个是从播种到现在算是四个月，快三个月了啦。正常收割四个月这样子。哎，现在会比较早一点啊。有看到打草肆虐的地方有没有？好，我会认真的在巡哦、喔。这很不小心就会踩到稻子哎！对呀对呀，怕割错。哇塞，那个长相也太接近了，很近啊，所以就很困扰啊。抓到亮掉亮掉啊！认真哎，很认真的，很认真，这不能开玩笑。是啊是啊是啊，看不出来哪个是打草。目标不好找，对对对，像这个是怎么已经白掉了？哦，这个就是虫害，是我们的。这个要割掉，这个没办法，就是放着就好了。哎，这个长得好像哦，稻子越密的地方哦，杂草长得越像，它们仿佛就像是个变色龙一样，它们就隐藏在这个稻子上面，而且要看得很清楚。对啊，它真的就是长在隔壁的。对啊，哦，一颗稻子都没有，全部都是野草。三哥都不讲话，默默在做哦。哎，这边还有一群，对啊，它有时候还有老鼠进来捣乱。你割到稻子了？怎么会有土放进去？哎，拔起，是这样吗？拿着镰刚拔起，三哥你还好吗？我很好，我都没有讲话，我都认真割啊。有没有归零？有啦，那三哥先来，好。那1.4公斤啊，还是要先检查一下。很好，都没有割到草，都是杂草啊，都是杂草了。可以可以，通过通过，很仔细的，没问题。哇，巨细靡遗的，通过通过，执行任务。对，1.4，完了完了完了，来来来来，完了完了完了，要公正呢。好，很准哦。
多啦，一公斤，一公斤，一公斤。对，看一下啊，因为刚刚很赶。哎，其实也没有啊，其实蛮厉害的，是。来，多少多少，讲出来，大声。1.5公斤哎。哎呦，1.5公斤哦，目前是最重的，最重的，真的，我看一下，我真的第一名。我有讲话也会认真做事情。第一名。这是我们第一阶段。对，第一阶段，然后看一下来看。没事啊，大家怎么来做东西？就这样子。怎么会这样子？这是什么？哎呦，连垃圾都帮我捡起来了。你看哦，我这个我们在歌手，不是在捡垃圾啊。因为我有一个好习惯，我们冲浪的人，我们随手下去就会捡一袋垃圾上来。真的，很不好意思的。这么好啊？哎，这个可卡哦，我马龙他到底 Q？ 请问一下，哎，问你，这个卡博是不是挡用？我上面挡用啊。请问一下，你们冲浪的时候会把海里面的沙子都拿起来吗？哎呦，我刚刚就是说有连根拔起。各位年轻人，你做代志不要看实在，拜托了，很严格呢，这个我看没有半公斤的，四百克，还好。先能吃饭啊！哦，米也是飘香了嘞。这是我们种出来的米，对，然后配上我们的荞麦，荞麦也都是我们种的，也是我们桃园现在在推的一个替代水稻一个栽栽种作物。陈月妍是谁？哎，这是我女儿。女儿。对。这样做饭团是不是也比较好方便携带？他们带来农田，对这个三哥有包饭团吗？我不想抢你的工作。好了，那我当拉拉队。好，那你旁边稍微小薇加油，那我就来了。加油，这个是蓬莱米，但是我们这个米种比较特殊，它保湿性比较强，所以说拿来做饭团很适合，不会说包到后面干干的。干干的，对。三哥，我刚刚看你除草啊，哎，蛮厉害的。专家，我真的除草蛮厉害，不是我示范。是你平常有在务农吗？因为我花莲有一块地哈，种了很多树，我都是用背的割草机，这个是要弯腰的，然后就一整片割，对，割得很快。这边刚刚这个比较费工。哦，对，那你这一大片稻子跟杂草杂在一起，你要用人割，你要割几天呢？我们都科技化、机械化了。青农大概都是用植保机在大面积先处理掉，然后是小面积一点点的时候，我们再把它除掉这样子。不过最后那一关还是人工啦，对，那个就没有办法，很辛苦了。人只是去补机器的不足这样子。被那个隐形割草机一整片哈，就是啪一直在直通刷过去，真的刷过去，然后就很有成就感啊，这个草都割干净了。但是然后割那个隐形割草机割起来哈，我。如果是被那个，一天可以割个好几个钟头。有的时候天气不要太热，我会割到7-8个钟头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但是跟你一个割草比赛，我看谁撑得。但是跟你这个不一样，所以今天来我又学，又长新知识了。真的。不过最后那一关还是人工了。砍地到餐桌，餐桌到人情味。对。像揉捻出我们彼此的感情之后，现在要找一处呢，这个草地沙包。哎呦，这个还有靠背哦，舒服，这个坐在田埂上跟坐在沙发上差不多的感觉，对，柔软，舒服，舒服，它真的很 Q。你这个饭，咬到后面有种干干的味道，甜味啊，啊，对啊，跟平常吃的饭不一样哦。因为消费者的需求都会改变，所以我们慢慢的去找一些新的品种，用我们以前得十大经典好米的经验，好来帮助我们开发一些新品种这样子。小腾哥。哎，为什么会选择回来当农夫？被爸逼你回来的。因为他有在，我不好意思这样子。没有啦，其实自己喜欢这个农业啊。他很热情，他是微笑的，对，还有他爸爸也是微笑的。我很喜欢跟笑口常开的人工作。而且看你这么一大片田野啊，
视野很开朗。这个就是我为什么住在花莲，我买一块地坐在地上，哦，看那个花都种什么，跟你这种一大片的感觉很像，就是心胸开阔。我那边种的台湾很宝贵的树种，像土肉桂，哦，像孝楠，哎，差不多各式各样好的树，差不多快1000棵，怎么了？对，他上课有问，你会运用怎么样科技，然后来让你的树种得更快？山坡地诈骗，看不完，我请朋友帮我用空拍机帮我拍下来，然后这个空拍机照片弄出来后，我就看说啊，这块树好像有问题，比如说被蔓藤盘等很严重啊，叶子变黄了啦，有问题的地方赶快人就过去处理。为什么在花莲我买块地坐在地上啊，看那个花都种什么，跟你这种一大片的感觉很像，就是心胸开阔。我那边种的台湾很宝贵的树种，像土肉桂，这个只有你吃完了，这老婆自己做的。哎呀，树大概快1000棵，怎么了？对，他上课有问，你会。其实我是一个啰嗦好为人师的人，会找不到休息时。在田里面，自己呢跟土之间的感情，跟稻子之间的感情，跟那一口饭盆之间的感情，其实也是让自己静下来，做一个最绿色的深呼吸。你的田边都是那种最清脆的那个草香。陈哥，陈哥，哎，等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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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跟善哥哈，很感谢你们今天一起来帮忙。是是是是，所以啊，准备一些我们自己的地瓜跟米哈，一起送给你。不好意思，没做什么事哎。对啊，那我收割的时候来找你。这是番薯。对，我们刚才吃的啊，这是里面是我们的米哦，我跟善哥一起准备的。所以这份是你的哈。好，感谢你哦，谢谢陈哥，拜拜，下次见哦。好，拜拜。